将军夫人，孩子还没出世啊？是啊，这孩子真够磨人的，都16个月了，到现在还不出来，男人呢？想不见啊，想不见。让，让。这位夫人，这下可摔坏了。我才没摔坏呀，我终于把我的孩子生出来了。家宝宝多可爱呀、啊、哪像个祸水呀、啊、好，不好，快走。大将军，太祖来报，天有不测风云，远方大人是落在咱们京城了。原来您知道了？我马上去叫人。咱们家不正好姓霍，干脆就取一个名字叫霍水好了。霍光，你给。好，那就再加个仙字，叫霍水仙，好不好啊？大哥，你好啊。走吧。别玩了，走了，这么大的太阳把人都给热死了。走了，姐姐，这位小兵。